兔子姐姐，你知道封侯吗？树懒实在是太懒了。传说有一种动物，又懒又毒又萌啊！那快去调查吧。兔子姐姐，小心大坏蛋！抓捕！我抓住了神秘动物，黑暗权杖启动扫描。滴里嘟嘟嘟，封侯长得可爱，但是行动速度非常缓慢，会分泌一种有毒的恶臭液体。封侯常常用这种毒液涂抹在体表上，用来做对应天敌的武器。有毒的恶臭气体，我很喜欢。黑暗权杖开始魔化。呼啦啦啦啦，魔化封侯！封侯！升级毒液。魔化封侯的有毒恶臭气体升级了，会让人产生幻觉。魔化封侯的迷幻毒液效果可真不错，会迷幻人的神秘动物，呼叫兔子姐姐。被魔化的神秘动物侦察小队开始行动，立即出发！魔化封侯，去让兔子姐姐产生幻觉吧！兔子姐姐，你终于来了！大坏蛋，又是你在干坏事儿！魔化封侯朝兔子姐姐发射气体。什么东西？有好戏看了！可太臭了！又让他们给跑了！兔子姐姐，好啊！原来你在这儿！超级炮弹！兔子姐姐发射超级炮弹，封侯被打晕了。哈哈！能量光线！蜜酱！哈哈！这是怎么回事？兔子姐姐，魔化封侯的毒液让你产生了幻觉，真是对不起。兔子姐姐，你被包围了！哈哈！发射毒液！糟糕！超级飞船！我喜欢舞台，我爱跳舞，啦啦啦啦啦！就是现在！能量光线进化！你给我等着！动物能量收集书。封侯的速度非常慢，又叫它懒猴。别看它慢吞吞的，这家伙却很毒呢。封侯的眼睛很大，有一层反光层，所以它们能在黑暗中看到东西。当你发现封侯做抱头鼠窜的样子时，要小心了，他在准备下毒手呢。他把大臂上的分泌物和口水混合起来，就会变成臭臭的毒液。封侯徽章收集成功，请看下一集。